当我现在看到民进党采取的是不在乎任何毁誉的歼灭在野党战的时候，我心里头其实是一沉。我觉得这个时候呢，是当时柯文哲被羁押起来，如果我还觉得说不痛不痒的人，现在看到国民党只是为了那个联署的这件事情，一个一个党工被羁押起来，而且呢，台北市党部的主委也被羁押了，然后呢，接着呢，可能党主席也会被司法上面来对待。我觉得当他歼灭掉所有在野党的时候，他要歼灭的就是我们这一些没有支持民进党的人。你以为你在旁边说风凉话，然后说哎呀，我们就应该来拼经济啦，哎呀，这样子比较好啦，这样子可以诉求大多数的人。No， 你就必须要去谨记纳粹的那个时候的例子。是他一开始的时候所针对的可能是少数团体，感觉上面好像有明确的属性。当他站到最后一人的时候，你发现所有反对赖清德，而不是说所有反对民进党的人。你看他现在办的那种方式，所有反对赖清德的人都格杀勿论，而且他们上上下下对于这件事情只有同仇敌忾，没有人敢发出不一样的声音。偶尔有不一样声音的人，林濁水被歼灭了，陈水扁被歼灭了，哪怕是民进党的那种长老级的人物、元老级的人物，也都被歼灭了。